只是因为在公司多看了刘亦菲一眼，男人从此深陷无法自拔。即便是跟这么漂亮的女朋友，都准备领证结婚了，他还是决定为了女神再勇敢一次。现在这个结婚计划，我真的无法跟你完成。其实早在这之前，老周已经试着约过玫瑰出来。玫瑰跟每个人都相处得很自在，无论去哪儿都很随和，这让老周一度以为自己也许有一线机会。所以在那一天，他拿出精心挑选的礼物，直接勇敢地表白了。玫瑰并没有拒绝，甚至还伸手让他帮忙带上礼物。正当老周心花怒放时，玫瑰却说他要结婚了。玫瑰的哥哥振华劝他面对现实，赶快回去跟女朋友道歉。但老周仍然不死心，他心中的女神，别人说什么都无济于事。像玫瑰这样的女神，追求者都得从这儿排到法国。收到的小熊和鲜花，家里接到的表白电话更是数不清，这让老周女朋友很苦恼。婚宴都订好了，却遭到男友的临时背叛，哥哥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所以晚上来找玫瑰理论，告诉他周世辉因他取消婚礼了，让他和周世辉保持距离。玫瑰却说是周世辉先招惹的他。就在这时，滋滋恰好来到振华家诉苦，振华坚称老周没有外遇，直到他大声喊出玫瑰的名字，滋滋这才突然明白过来，原来周世辉喊的玫瑰是个人名。他顿时激动了起来，但根据玫瑰自己所述的内容，和老周那天的说法完全不符。他们只是去吃了顿饭，老周确实送了礼物，但玫瑰当时拒绝了，完全不是老周所描述的那样。他并没有接受礼物，也没有要求他离婚，这完全是他自己的幻想。到了第二天，芝芝性感打扮直接去了振华的公司，依旧不断追问振华要个说法。就在这时，玫瑰也走了进来，一听说芝芝又来闹事，立刻冲了上去。神仙姐姐一向都这么霸气，她郑重其事地告诉芝芝，她根本不喜欢那个老头，看他做出这种事，就知道这人根本就是个渣，劝芝芝赶紧和他分手。但是玫瑰显然小看了老周对她的迷恋。第二天，老周甚至西装革履，手捧鲜花，打算在公司公开表白。尽管振华费尽口舌劝说，老周还是不死心，甚至转了好几站地铁，直接去了玫瑰的学校。这一幕让玫瑰都傻眼了，然后是一番非常土气老掉牙的情话。对此玫瑰实在忍无可忍，她直截了当地告诉他不喜欢他。等老周回到家时，发现所有家具都被搬走了。芝芝最后还是决定听玫瑰的话，跟老周正式说了分手。家里空荡荡的，还有那张被剪破的结婚照。渣男最终尝到了苦果，快要毕业的日子了。玫瑰从小就爱画画，所以她第一个投简历的就是艺术公司。刘亦菲的新剧讲的是玫瑰的故事，她竟然遇到了让自己心动的男人。为了能见他一面，甚至在卫生间迅速换装，摘下眼镜，铺点粉底，喷点香水，涂抹口红，然后从包里拿出淡黄色长裙和高跟鞋，化身仙女出现在豪华宴会厅。瞬间所有男性的目光都集中在她身上。终于见到了那个人，话还没说几句，领导突然扔过来车钥匙，叫玫瑰送她回家。今天穿的黄裙子白穿了，搞了半天连个电话号码都没要到。回家路上，玫瑰越想越觉得后悔。第二天，玫瑰找到领导，软磨硬泡，最终又得到了见庄国栋的机会。她换上了一身轻松的格子外套和牛仔裤，想着凭借自己的颜值，这次一定能把他搞定。没想到一进去，玫瑰才发现屋里竟然还有个美女。开会时，玫瑰思索了很久，终于想出了一招求电话的好方法。会议一结束，那个美女立刻上前，主动邀请庄国栋出去。看着他们谈笑自如，玫瑰只能默默跟在后面，恨不得自己动作快一点，甚至回去后还向哥哥抱怨，觉得自己的颜值可能真的过时了。听完哥哥的建议后，决定从打扮着手。今天的装扮比昨天还要精致，故意最后一个到，成功吸引了所有目光，还要懂得制造冲突，不管对方说什么，玫瑰都要提出反对意见。会后，玫瑰甚至走在庄国栋前面，这招真的引起了他的注意。第二天，玫瑰突然听说那个美女在夸奖自己和庄国栋的约会，她不仅和庄国栋共进晚餐，还得到了他送的点心。韩英带着点心来找玫瑰，玫瑰气得不行，下班后就打算去问庄国栋和韩英到底什么关系。话都打好了，玫瑰左思右想还是删了，毕竟他们连饭都没有一起吃过，这样问显得太冒昧。这时候玫瑰还不知道，庄国栋那边其实也想发消息给他，从白天想到傍晚，一直没鼓起勇气发送。正是在这时，他开始意识到自己的感情。我发现自差不多喜欢上这个女孩了，所以第二天为了更接近玫瑰，国栋以聚餐的名义召集了大家，但韩英还是直接坐到了国栋旁边，这让玫瑰感到非常生气。其实国栋的注意力全在他身上，这次国栋终于鼓起勇气
和玫瑰成功搭上了话。但紧接着，玫瑰出去接了个电话，回来时韩英又占了他的位子。可以看出玫瑰这次真的很生气，但韩英还是不停地靠近国栋，甚至趁酒劲将头靠在了他的肩上。就在这时，哥哥来接走了玫瑰。玫瑰以为自己没机会了，但在路上，国栋却发来了一条关心的信息。没想到刘亦菲的新剧这么快就有了初吻场景，而且吻得非常激烈。作为一个影视博主，我看得都脸红心跳。看到有人来接玫瑰，庄国栋感到一阵危机，所以他在外面来回踱步，最后还是忍不住打了电话给他。那晚他们聊了一些很奇怪的事，但每一句话都流露出对彼此的喜欢和思念。后来玫瑰出差回来时，庄国栋特意提前到机场等他，这次他不再掩饰，直接拿过行李箱并牵起了玫瑰的手。玫瑰没有抗拒，就这样他们甜蜜的恋情悄然开始。那天他们在电梯间忍不住接吻了，一直吻到家门口，连杯子掉地上摔碎了都没在意。此刻已是深夜，梅聪小心翼翼地回到家，不曾想哥哥已经在家里等他很久了。梅聪只好解释说是被领导叫去加班了，但哥哥一闻就察觉到了异样。这时候一条短信突然发过来，梅聪赶忙撒娇把哥哥哄出门，这才总算松了一口气。恋爱初期总是特别甜蜜美好。第二天，国栋带梅聪去了一家高档西餐厅，两人相互看着对方，眼神交流仿佛电光火石，空气中都弥漫着浓浓的恋爱味。就在这时，国栋的妈妈突然也来到了餐厅，她询问国栋身边的女孩是谁，为了避免麻烦国栋，谎称梅聪只是他的同事，这让梅聪瞬间火冒三丈。没想到恋爱才开始就面临结束，因为国栋的这种做法让梅聪觉得自己被轻视了。面对国栋接二连三的电话，他气愤地把手机摔得粉碎。第二天，国栋来到梅聪的公司，梅聪狠狠地瞪了他一眼，但当他走过来时，梅聪还是忍不住回头看了看，显然他心里还留有国栋的位置。国栋问他为什么不接电话时，梅聪说自己换号了，并且坚决不再给他任何机会。但国栋显然不会轻易放弃，他一直等到晚上公司人都走了，当梅聪出来时，他立刻把他堵在墙角，一套流畅的霸道总裁招式又一次俘获了玫瑰那颗娇妻的心。随后国栋认真地承认了自己的错误，并且这次愿意带他去见自己的父亲。就这样，两人和好如初，重新开始了甜蜜的恋爱生活，甚至比以前更加激烈，直接在家里毫不顾忌地亲吻起来。22岁的纯情女孩和男友在哥哥面前接吻，差点把哥哥气昏过去。他立刻决定开车把国栋送回家，准备在路上好好审问这个家伙。但不管哥哥怎么问，国栋的回答总是无懈可击。而且当玫瑰去洗手间时，哥哥和国栋开始比篮球，最终哥哥完全不是对手，连看着对方的身高也觉得不行，甚至连最简单的投篮动作哥哥也输了。不过男人间的友谊常在争斗中生，他们边比边聊起了篮球。哥哥突然对此产生了兴趣，还要了国栋的电话，约定下次一起打球。国栋提到他朋友开了一家球鞋店，听后哥哥马上决定带国栋去看看，完全忘了玫瑰还在等他。玫瑰出来时都傻了。就这样，哥哥正式接受了这位未来妹夫。得到哥哥支持的玫瑰下车后，在他面前更加肆无忌惮地秀起了恩爱。第二天，国栋把玫瑰带回家，还直接把钥匙交给了他。从那以后，他们整天都黏在一起，仿佛整个世界只剩他们两个，空气中充满了浓浓的恋爱的味道。他们紧紧拥抱，享受着对方的慵懒，看着对方嘴角不由自主地展现出幸福的笑容。在彼此的陪伴中，他们体验到了前所未有的快乐和满足。然而，正是因为玫瑰和国栋的恋情，江总把玫瑰叫到了办公室，希望利用国栋的人脉帮助公司拓展业务，但玫瑰坚决拒绝了。听到这，江总开始劝玫瑰不要陷得太深，因为他认为大多数男人带来的都是负面影响，一旦找到能为自己带来利益的男人，就应该充分利用。但玫瑰对此不以为然。两人确定关系后，玫瑰就开始规划他们的未来，甚至已经把恋情告诉了自己的父母。父母看了他们的合照后，一致认为这个男孩不错，于是想让玫瑰把他带回家见家长。玫瑰高兴地答应了，但此时的他还不知道，在另一边，庄国栋正好在这时收到了法国总公司的录取通知，他兴奋地把这消息告诉了自己的妈妈，却丝毫没有告诉玫瑰的打算。第二天，毫不知情的玫瑰来到他家，随后兴高采烈地把这件事告诉了他。听到这，庄国栋却显得不太高兴。看到玫瑰生气了，庄国栋只好改口说他并非不想去，等差旅结束后再买些礼物吧。经过一番虚情假意的安慰，玫瑰最终还是选择了原谅。之后，趁国栋出差期间，玫瑰买了一些漂亮的杯子，还有美丽的鲜花，甚至把自己的牙刷也放到了这儿。对未来两人的生活，玫瑰满怀期待，
可庄国栋却让他失望了，全是热情。玫瑰偶然发现，他电脑上有封标题为法国的邮件。天真的玫瑰以为庄国栋为他准备了旅行惊喜。庄国栋无法再隐瞒，他坐在电脑前沉思良久，终于告诉玫瑰他要去巴黎工作。告知这件事的那一刻，玫瑰的世界顿时崩溃，她一时间呆住了，然后眼泪止不住地流了下来。她不敢相信这是真的，更难以相信庄国栋为了工作竟然舍得放弃她。尽管庄国栋挂断了视频，玫瑰仍旧不死心地继续打电话，她却不屑一顾，冷冰冰地挂断了电话，任由玫瑰在家独自哭泣，看着墙上，回忆起两人曾经美好的时光。玫瑰端起酒杯，忍不住向那边狠狠扔去。就在这一刻，他们短暂的关系终于彻底结束了。等到第二天国栋回来时，玫瑰留给他一张纸条，直到这一刻他才真正感到了后悔。因此他很早就来到了玫瑰家门口等候。当看到玫瑰出现，他又试图用那套霸道总裁的手段想让玫瑰屈服于他，但玫瑰这次已经下定了决心。自从在公司被国栋伤害之后，他一怒之下砸了国栋的家，便坚决决定要和他分手。随着几天的时间流逝，虽然玫瑰试图忘记这段关系，但她的思绪还是不由自主地飘向他，甚至在工作时也会不自觉地走神。国栋的心情也复杂难平，回想起那天对玫瑰说的冷酷话语，他深刻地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。但现在的玫瑰还在气头上，无论他如何道歉，玫瑰都不肯原谅他。两人每天都在屏幕前痛苦万分，却又无计可施。直到这一天，振华叫国栋出来打篮球，国栋的爸爸也邀请玫瑰出来吃饭，他们都不希望看到两个这么好的孩子就这样轻易放弃，于是都劝他们要冷静下来。起初玫瑰和国栋都不接受，直到两人都被问到同样一个问题：你现在还喜欢对方吗？两人虽无回答，但心里已有了答案。之后玫瑰回到家，就在他回家的那天，国栋早早就在他家门前等着。他一边道歉一边紧紧抱住了玫瑰，对此玫瑰直接狠狠地咬了他一口，总算出了一口气，解决了与国栋的恩怨。紧接着他们忍不住热烈地吻在了一起，所有的争执和不愉快都在年轻的荷尔蒙作用下消散了，一扫而空。第二天看着那面被弄脏的墙，玫瑰拿起油漆刷，借此机会展现了自己的艺术天分。那面脏墙很快就被他变成了一幅幅美丽的花朵。但他们的故事能否持续下去呢？直到现在才意识到，刘亦菲原来这么执着于爱情，为了这个所谓的完美男友，不知道她哭过多少次了。每次哭过后，她仍然会对自己说要坚持下去，却不知道这一次又一次的妥协让对方变本加厉。虽然他们和好如初，庄国栋还是坚持要去法国。那天在机场，玫瑰紧紧地抱着他，不愿意让他离开。此刻国栋沉默，每天都会发短信打视频保持联系。深情一吻后，国栋转身离开了。只是一瞬间，眼泪就止不住地流了下来。他们的异国恋情就这样开始了。最初在法国的几天，正如国栋所说，他每天都准时给玫瑰打电话，他们通过屏幕分享彼此的思念。玫瑰始终相信，只要坚持过这段时间，幸福就会来临。但好景不常在，那天国栋的新公司组长邀请他去酒吧小聚。国栋本来想拒绝，但听说大老板也会参加，他还是答应了。就因为这次出去，国栋没能给玫瑰发短信或打电话，看着空空的消息栏，玫瑰感到有些迷茫。那天他一直盯着手机，甚至半夜醒来也要拿起手机再看一眼。最后实在等不了了，他忍不住打了个电话过去，国栋却谎称在加班。玫瑰无奈挂断电话。恋爱中的女孩都是小侦探。第二天他查了国栋公司的信息，突然看到一张昨天的酒吧合照，国栋也在照片中，这让玫瑰感到一阵强烈的不安。他心里突然涌起危机感。那晚他们之间又爆发了激烈的争吵，直到看到玫瑰挂断视频，国栋才意识到自己说话太重了。他赶紧发短信去哄她。玫瑰心软，又一次选择了原谅。但直到现在他还没意识到，他们根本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，他们的结局可能不会好。他一再忍让，换来的却是对方更深的伤害。我多希望醒来时你就在我身边。正是这句话让玫瑰再次选择了原谅。她甚至连夜学习英语，准备不久后去法国，给她一个超大的惊喜。第二天她来到公司参加会议，江总为了推荐玫瑰，特意把一个项目交给了她。但此时的玫瑰已经决定去法国了，宁愿放弃职业生涯，也要追求自己的爱情。她提前准备好了辞职信，让江总在批准假期和辞职之间选择。江总无奈只好同意她的请假。因为这次去法国，玫瑰没有告诉东，所以当她到达公寓时，发现没有人在，她就坐在那里等待。终于听到国栋的声音，走过去才发现她旁边还有一个外国女性。等那位外国女性离开后，
两人久别重逢，忍不住深情相吻。亲热之后，国栋坐回电脑前开始工作。玫瑰好奇地走过去看，聊着聊着，国栋突然说了一句玫瑰难以接受的决定。玫瑰简直不敢相信，她万万没想到国栋为了自己的未来完全不顾她的感受。看到这，玫瑰终于清醒，这场梦幻般的爱情也是时候结束了。这一次她没有大闹，反而很平静地接受了。等到第二天，国栋的行为更加令人无法接受，因为他下午3点要开会。他早早地叫醒了玫瑰，仿佛在完成一个任务。他带着她在法国到处逛，到了卢浮宫，玫瑰兴奋地向国栋介绍艺术品，分享看到美术品的喜悦。但国栋因工作总是忙着看手机，逛街时也在看，吃饭时也不例外，甚至到了埃菲尔铁塔，为了节省时间，他随便拉了个路人，匆忙地帮他们拍了张照片，一切都显得很敷衍。玫瑰却只是淡淡一笑，他已经明白他们根本不是同一个世界的。晚上的时候，国栋带着玫瑰去参加了一个公司聚会。玫瑰特意换上了漂亮的礼服，希望以最佳形象出现在国栋妈妈面前，没想到却遭到了冷遇。阿姨您好，露露也在，一会儿我去打个招呼。提到的露露是国栋的前女友，他根本没把玫瑰放在心上，这才发现原来哥哥和万茜才真配。之前因为调查玫瑰晚归，哥哥偷偷跟到了他公司，那是他第一次见到玫瑰的同事小鹿。为了掩护玫瑰，小苏假装是他的老板与哥哥周旋，争执中甚至爆了粗口。但奇妙的是，缘分就这么到了。这边两人因这次争吵开始结怨。第二天，哥哥上网买了个2手哑铃，费了好大劲才找到一个又便宜又实用的。到了卖家楼下却愣住了，刚见面，两人立刻进入了对峙模式。争吵一番后，钱货两清。正当振华准备搬走哑铃时，箱子突然垮了，砸到了振华的脚，这让小苏乐得不行。他边笑边把振华送往医院，幸好只是皮外伤，并没有大碍。但振华就是不愿意就此罢休，坚持要小苏负全责。小苏扔下他就走了。第二天，振华还是不死心，连发了10条验证消息给他。小苏勉强通过后，振华才发现对方通过验证只是为了拉黑他，这让振华气得半死。经过一番纠缠，小苏无奈只好按振华的要求到他家里看望伤者。小苏到了没2分钟，看到振华没事就准备走，振华不愿意，还是像个孩子一样坚持让他负责。小苏马上看穿了他的心思，振华听后尴尬了，改去厨房给小苏泡茶。不料脚还没完全好，结果弄得更严重了。两人又一起去了医院，结果并非如振华所愿，医生说水温不高，没什么大碍，脚最多3-5天就能恢复。振华听后有些懵，没想到还没让小苏照顾呢，脚就快好了。两人在窗口争着付账，因为50块钱，他们又开始吵架了，连护士都看不下去了。就在这时，小苏说手机可能忘在振华家里了。振华立刻抓住了这个反击的机会，终于迎来了分手的时刻。只是对于玫瑰来说太苦了，她第一次这么真心的付出，最终却得到了这样悲惨的结果。国栋带着玫瑰去见他妈妈，妈妈不但没有表示祝福，反而故意让国栋去和前女友打招呼。尽管知道玫瑰会不高兴，国栋还是顺着妈妈的意思去了，结果把玫瑰一个人留在外面。瞬间，一种深深的无力感涌上心头，他不知道自己哪里做错了，还是从一开始就看错了人，心里充满了委屈，却无处诉说。所以第二天一早，玫瑰决定离开这里。她默默地换好衣服，细细打量了屋子一圈，然后不舍得走到床前，看着曾经深爱的那个人。但无论如何，现在玫瑰必须做出决定了。她亲吻了国栋的脸颊，然后拉着行李独自离开。等到国栋发现玫瑰已经走了，他并没有立刻出门寻找，只是敷衍地发了一条关心的短信，接着接到公司的电话就去工作了。下班后发现玫瑰还没回信息，他本能地以为玫瑰又在生他的气，不耐烦地连发了几条抱怨的短信。但这次玫瑰选择了不回应。玫瑰终于醒悟，所以当天回家后，他立刻视频给国栋打了过去。此时国栋正因为工作升职，很快就能在法国永居，感到非常高兴。看来这些天的努力，玫瑰根本无法改变他的想法。经过深思熟虑，他还是提出了分手。国栋竟然毫不犹豫就答应了。玫瑰盯着被挂断的视频，几乎要哭出来，但是那一点剩余的自尊让他强忍住了眼泪。离开公司的时候，天开始下雨，玫瑰就这样大步走出去，让雨水彻底湿透他，任由悲伤在心头泛滥。但幸好一切都已过去。第二天，玫瑰回到他和国栋曾经住过的屋子，他开始整理自己的东西，然后买了一桶白色油漆，他要抹去所有剩余的回忆，彻底把它们抹掉。刘亦菲新剧中的第2个渣男终于登场了。林更新给玫瑰的伤害远比庄国栋严重多了。玫瑰和庄国栋分手后，他辞职来上海读研，
只是在人群中看了玫瑰一眼。林更新扮演的小芳一见钟情，从此以后，他的目光就一直没有从玫瑰身上移开。就在这时，学校里一直喜欢小芳的胡林赶过来了，他邀请小芳去看电影，但小芳的脑海里全是玫瑰的身影，他直接拒绝了他的好意。玫瑰一边在学校学习心理学，一边在德国啤酒屋当服务员，希望能多锻炼一下自己。但他并不知道，这段时间小芳一直在暗中关注他，甚至发现玫瑰在啤酒屋工作后，他放弃了一份高薪家教工作，转而来到了玫瑰所在的地方。有一天，一个上海客人点菜，玫瑰听不懂他的话，客人就开始责怪他。这次意外成了小芳搭话的机会，小芳终于找到机会和他说话，因为玫瑰学的是心理学。在随后的某一天，他注意到一个行为怪异的客人，那客人连续几天只点菜不吃。利用所学的心理学知识，他很快明白了客人的问题。那天下班后，小芳一直目送玫瑰上了公交车，突然间他发现一个打扮奇特的男孩也跟了上去，他感到不放心，于是骑自行车紧跟公交车，公交车到哪他就骑到哪。虽然最后累得满头大汗，但看到玫瑰安全回到宿舍后，他终于露出了开心的笑容。他们两个的感情不久后便真正开始了。没想到苏苏还有这样的不幸往事。那时他只有16岁，仅仅因为晚上洗了澡就被继父残忍侵犯，那短短的3分钟给他带来了深重的影响。这段经历对他影响深刻，这伤害是一辈子也抹不去的。把这事告诉了妈妈之后，妈妈的回答让他目瞪口呆。正是童年的那些创伤，让苏苏长大后从此再也没谈过恋爱。这些日子与振华相处下来，他越发觉得苏苏合眼缘，甚至对他产生了爱意。苏苏也感觉到了这一点，直到振华提到了他的仕途打算，苏苏这才稍感安心。明眼人都看得出，振华对他明显是情深意切。后来苏苏的继父惹了麻烦，他只好急忙回家处理这烂摊子。妈妈让他掏钱帮继父还债，尽管苏苏不情愿，但妈妈还是强迫他，不还钱就得卖房，或让弟弟辍学出去工作。听后苏苏气得要命，却又感到无可奈何。他把弟弟叫到一边，告诉他一定要把学读完。但谈及当年那件事，弟弟还是选择装作不知。其实当时弟弟亲眼看到了父亲对苏苏的侵害，苏苏如果要告，就需要弟弟来作证，但弟弟因为害怕一直不敢承认。苏苏无奈只能再次妥协，又一次还了钱。这笔钱刚刚交出去，妈妈紧接着就问，以后每个月还给我几千吧。苏苏听后心如刀割，或许对他们来说，他只不过是一棵摇钱树，从未有过真正的亲情。情绪崩溃之下，他那晚去找振华，在酒精的作用下直接吻了上去。这一幕让振华目瞪口呆。我没想做什么，你想过这么突然吗？这时的振华以为苏苏终于接受他了。经历了一夜的激情之后，第二天一早，苏苏就先一步离开了，还说不用振华负责。但振华怎么能就这样因为苏苏那句轻描淡写的话就放弃呢？所以经过深思熟虑，他还是给苏苏发了一条告白短信，同意就回复1，不同意就回复2。看到振华这样的热情后，苏苏终于告诉了他真相，我继父强奸了我，这是他不愿恋爱的原因。说完就转身离开了。振华一时无言以对，他不知道该如何安慰苏苏，也不确定自己的爱是否应该继续。第二天，振华提早带着鲜花来到苏苏公司门前。经过几天的思考，振华终于做出了决定。他深知自己的感情是真挚的，希望用自己的爱逐渐治愈他。没想到刘亦菲的新剧还没和林更新在一起，就被误会成了小三。自从林狗和梅明相识后，他已经开始打算如何追到玫瑰了，但连续几天都没找到合适的机会。直到今天，玫瑰在喂一只流浪猫的时候，正愁没地方养它，小芳就撒了个谎，说自己租的房子可以暂时寄养猫咪，这样一来便能帮玫瑰照顾猫一段时间。得到玫瑰的同意后，他立刻请了假，骑自行车跑遍了附近每条街，一个接一个的看，最终找到了一个既便宜又实惠的房子。晚上就带着玫瑰和猫过去了，只是新租的房子里神妖也没有，这让玫瑰感到有点疑惑。安顿好小猫后，玫瑰也提出了想自己租房的想法，这给了小芳一个好主意。她楼上正好有一间空房，所以第二天她就去找了房东，先把房租全付了。第二天带玫瑰看房时，玫瑰一看就喜欢上这房子。考虑到玫瑰还是个大学生，手头不宽裕，小芳大方的给了她5折优惠。就这样，两人开始同住一屋檐下。小芳终于有机会更进一步接近玫瑰，但就在搬家的第二天，一直暗恋小芳的狐狸偶然看到了这一幕，心里顿时涌起了醋意。她去找了黄一梅，让她让自己的男朋友保持距离。玫瑰听到这消息后，为了避嫌，开始故意疏远小芳，不愿多说一句话。
甚至小芳拿来了玫瑰最喜欢的小猫，但她还是冷冷的直接关上了房门，这让小芳感到十分困惑。直到第二天问了玫瑰的室友，她才明白原来是狐狸来找过她。无论小芳怎么解释，玫瑰就是不愿意听。关键时刻，玫瑰的妈妈突然从北京来看她，小芳看到后立刻热情地帮忙提行李，表现得非常有礼貌，很快就赢得了妈妈的好感。为了讨好未来的丈母娘，小芳第二天甚至还陪她去了菜市场，帮忙翻译那些她听不懂的上海话，最后还抢着付账，一路上聊得非常开心。正是因为看到小芳这么用心，玫瑰的妈妈决定趁吃饭时帮小芳亲自向玫瑰解释误会。那天玫瑰在啤酒屋打工，看到一对情侣在吵架，男的竟然还打了女的一巴掌，玫瑰忍不住直接想要报警，这让那男的更加愤怒，甚至还想对玫瑰动手。小芳见状赶紧上前道歉，但那男的还是不肯罢休，甚至推了玫瑰一把，这激怒了小芳，她上前对那男的狠狠的反击，结果小芳头上受了伤，硬是没打麻药缝了10几针。因为这是起因于她，玫瑰感到非常愧疚。遵医嘱，这晚需要时刻关注小芳的状况，因此玫瑰决定直接在小芳的房间过夜。看到她冷得直打喷嚏，小芳感到不忍，随后玫瑰便坐到了小芳的身边，两人相对无言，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就在这时，玫瑰突然发现小芳床头竟然放着自己的照片。小芳急忙解释，玫瑰看着她紧张的样子，意识到了什么，藏在被子里。小芳无意中触碰到了玫瑰冰冷的手，趁着被子遮掩，小芳大胆地握住了她的手。玫瑰没有拒绝，她甚至还想亲吻玫瑰。幸好这时小猫叫了一声，这声音让他们从暧昧的气氛中回过神来，打破了那一刻的氛围。从这一刻开始，玫瑰确信小芳真的喜欢她。第二天江总来上海参加慈善晚会，希望玫瑰能陪同，但玫瑰本来是来这里学习的，只带了一条曾穿过的黄裙子。正在犹豫时，小芳敲了房门。其实今天是小芳的生日，她原本想请玫瑰一起去吃饭，但玫瑰并不知情，所以她最终还是和江总一起去了晚会。在不断的敬酒和介绍自己间，玫瑰感到越来越无聊，心中不禁生出一丝疑问，究竟应该重视眼前的人，还有那些所谓的高端人士，都是过眼云烟。她最终做出了决定，所以那天她买了蛋糕，回家后亲手为小芳做了碗面条。因为她突然想起，记得那天在医院看到小芳身份证上面的生日正是今天。小芳回家时被眼前的场景惊呆了，更多的是被深深感动。就在那个晚上，玫瑰为她点亮了蜡烛，亲自唱起了生日歌。小芳终于控制不住自己的情感，情不自禁地吻了上去。他们两个的奇妙爱情故事就这样正式开始了。和小芳确立关系后，玫瑰第二天就带她回家见了父母。尽管自己出身贫寒，玫瑰的父母都是清华的教授，小芳虽然做了充分的准备，但还是有些手足无措。玫瑰的哥哥看到后明显的表现出了不喜欢，认为小芳比不上庄国栋，但玫瑰从不在意这些，她更看重的是对方的品行，以及对方是否真心爱她。小芳和庄国栋不同，吃饭时父母问玫瑰是不是不想回来了，小芳直接说如果她愿意回来，她愿意陪她一起，这也是玫瑰选择她的原因之一。从小芳的行为和态度来看，玫瑰能深切感受到她对自己的爱。然而小芳一走，玫瑰的爸爸也像哥哥一样不怎么喜欢玫瑰的新男友。对于自己愿意去北京的决定，小芳表现得比国栋更圆滑。一番对话下来，不仅没有让玫瑰感到内疚，反而让她感受到了很大的温暖。有谁会不喜欢一个既帅气又坦诚的大男孩呢？玫瑰也用行动证明自己的选择没错，所以经过深思熟虑，她决定留在上海工作。但苏苏听后却不以为然，觉得她明明已经经历过一次那样的分离，现在怎么还这么天真？对此玫瑰并不理会，她认为苏苏之所以这样说，是因为她曾被伤害过，还建议苏苏去看心理咨询师。苏苏一听这话，立刻气愤不已，随即掉头就走。面对方杰文提出分手，玫瑰不但没同意，反而把自己的30万积蓄全给了他。但这样全心全意的爱，真的能得到好的回报吗？自从小芳与玫瑰确立关系后，除了偶尔感到自卑，其他的表现几乎完美，每天都给玫瑰准备美味的饭菜，洗碗也从不让玫瑰动手。那天玫瑰下班时，正好下起了大雨，打开包才发现小芳已经为她准备好了伞，一切看起来都那么无懈可击，让他们的感情更加牢不可破。随着日复一日的相处，关系变得越来越亲密。直到那一天，小芳在工作中被上司无理挑剔，其实只是想找个人顶罪，决定开除小芳这个组长。小芳不愿意跟上司沆瀣一气，最后竟然直接提交了辞职报告，愿意为同事背这个黑锅。所以那晚回家后，她
他终于忍不住向玫瑰提出了分手。小芳没想到，面对分手，玫瑰却毫不在意，因为玫瑰明白，小芳一定是遇到了麻烦，她也愿意共同承担。了解整个事情的经过后，玫瑰只是轻轻一笑，让她不必灰心。第二天，玫瑰带她去学游泳，在开心玩闹之后，玫瑰询问小芳的梦想。小芳说她梦想拥有自己的公司，想开发一款个人软件。听后，玫瑰二话没说，就拿出了自己攒的30万，把所有积蓄都投给了他。因为玫瑰始终相信小芳是个值得托付终身的人。看着手中的银行卡，小芳无比感动。很快就在上海租了个便宜办公室，玫瑰帮忙忙里忙外，甚至还帮她从苏苏那里拉来了第一笔业务。看到小芳的启动资金还不够，玫瑰特地跑回北京向哥哥借了更多钱。此时的玫瑰却还不知情，庄国栋已经从法国回来了。他一回来就开始向父亲询问有关玫瑰的事。得知玫瑰已经有男朋友，他显得很不高兴。父亲此时劝他要理解，哥哥振华也不是完美的，哥哥的人设有很多问题，特别是界限感差，在他身上体现得非常明显。尽管已确定和苏苏的关系，有一次去钓鱼，偶然遇到6年前的相亲对象，本应简单打个招呼就好，振华却开始打听人家的私事，询问对方是否有对象，临走还表现得依依不舍。这是在他和苏苏因为买房问题大吵后的事，他觉得苏苏这是在为自己留后路，完全没将他纳入未来计划。苏苏则认为买房是给自己的安全感，两人因此进入了首次冷战。后来白小河约振华去钓鱼，振华二话不说就答应了。这次的行为比之前还过分，教钓鱼时甚至亲自动手，与苏苏相处时还要亲密。后来振华还去了小何家，教他做清蒸鲈鱼。就在那时，不知振华已有女友的小何还表露出喜欢小孩的想法。正是因为小何这句话，振华才意识到自己这些天的所作所为已经太过分，于是决定找玫瑰坦白一切。玫瑰听后非常气愤，她没得选，必须向苏苏道歉，否则她就要把事情告诉苏苏。所以振华只能把苏苏叫出来，一边承认自己的错误，一边做好了可能要分手的准备。但出乎振华意料的是，苏苏早已对他敞开心扉，并没打算轻易放手。说到这里，振华立刻拉起苏苏的手，让她坐到自己身边，再一次向她道歉。也许这种爱情才是健康的。在彼此坦诚之后，苏苏也终于放下了防备，还特意为振华买了一套睡衣。林更新突然向玫瑰求婚后，原因竟是玫瑰去见了前男友。那天庄国栋一大早就来到玫瑰公司门前守候，玫瑰看到他后有些惊讶，然后头也不回的去上班了。庄国栋怎么会轻易放弃？他在楼下一直等。上午玫瑰往下看了一眼，中午他又往下看了一眼，下午再次往下看了一眼。庄国栋还在玫瑰有些郁闷，就这样等到了深夜，再往下看时，发现他终于离开了，这才放心下楼准备回家。最终玫瑰还是跟他去吃了饭。饭桌上庄国栋时刻表达着他依旧深爱着玫瑰。现在他事业有成，并成功拿到了法国永居。他不理解为什么玫瑰不肯给他点时间，如果玫瑰能再等等，也许他们的结局就不会是这样了。听到这，玫瑰反驳说，你真是一点都没变。提到玫瑰的男朋友时，他立刻反击，显然玫瑰在努力撇清他们之间的关系。但上车后，往事如潮水般涌现，眼泪还是不争气的流了出来。那晚回到家后，玫瑰病得很厉害。小芳问她和谁去吃的饭，玫瑰没有回答。洗衣服时，小芳开始怀疑，不由自主地从她口袋里找到了吃饭的账单。第二天就用丢 U 盘为借口，骗经理调出监控录像，最终得知了玫瑰与庄国栋的见面。一种强烈的危机感油然而生，感到一阵强烈的不安。经过深思熟虑，他拿出所有积蓄，当晚向玫瑰求婚。玫瑰最终接受了小芳的求婚。哥哥担心玫瑰突然决定结婚，可能是受了庄国栋的影响，但玫瑰却异常坚定，她的决定与任何人无关。无奈之下，哥哥只好把户口本交给了他。与此同时，庄国栋好几天都未见到玫瑰，这天实在忍不住，直接闯入玫瑰的公司，问同事才知道玫瑰请假了。没想到玫瑰刚结婚的第一天，庄国栋就给小芳一记重击。小芳心中涌起一阵强烈的自卑感，这也注定将来成为他们关系破裂的导火索。除了庄国栋的影响之外，小芳的妈妈也不简单。玫瑰和小芳结婚不需彩礼，也不要求蜜月旅行，只是简单的回村举行了一场简朴的婚礼。尽管如此，小芳的妈妈对这个儿媳还是不满意。小芳后来给了妈妈一个红包，希望妈妈亲手交给玫瑰作为见面礼。当看到红包里有几千块钱时，妈妈却又抱怨小芳太老实，给了这么多钱，加上今晚的份子钱也没收齐，觉得吃了亏，眼里只有利益算计。与此同时，玫瑰收到庄国栋的短信，
他已从振华那里得到了小芳老家的地址，正急匆匆地赶过来。玫瑰无奈之下，只好把这件事告诉小芳。听后，小芳整个人都懵了，没想到抢婚这种离谱的情节竟然发生在自己身上。但玫瑰表示会坚定地支持他，随后便带着他出来，直接去见庄国栋。庄国栋虽心痛得如刀割，但最终只能留下祝福，然后转身离开。就在这时，苏苏打来了电话，她的话不幸言重，未来这种自卑感也会成为他们婚姻破裂的一个主要原因。几天后，小芳把庄国栋约了出来，一方面是想把上次没送出的喜糖给他，另一方面是为了明确告诉他不要再打扰玫瑰，让他以后不要再来烦玫瑰。听后，小芳心里涌上一股强烈的自卑感，但为了保护自己剩下的那点自尊，小芳承诺会尽全力让玫瑰过得更好。临走时，庄国栋让服务员把饭菜打包，希望小芳带给玫瑰。小芳看到这情况，心里很是难过。她原本打算把这些饭菜扔掉，但犹豫了一会儿，还是捡了起来。但她没注意到，庄国栋已经把喜糖扔进了垃圾桶。回家后，小芳没把这件事告诉玫瑰。对于小芳带回来的饭菜，玫瑰非常喜欢。从那天起，小芳就开始学着做这些菜，每天都跑好几十公里，亲自把饭送到玫瑰公司，还亲自接送玫瑰上下班。在小芳无微不至的爱护下，玫瑰也给予了她应有的回应。没想到刘亦菲的新剧刚开始拍摄，她的感情生活就遇到了巨大的危机。婆婆的尖酸刻薄，丈夫的主导作风，每一个细节都在不断伤害他们那段不容易的感情。自从玫瑰怀孕后，小芳就开始了彻底的照顾，除了不让她做任何家务，小芳还一直劝玫瑰辞职在家休养。玫瑰始终不愿意，觉得没必要这么做。那天晚上和父母视频，小芳希望父母能劝劝玫瑰不要老是盯着手机和电脑，说这些有辐射。但身为清华教授的父母却表示，科学角度来说，这些辐射极其微小，对人体影响几乎可以忽略。听到这些，小芳突然变得不高兴，感觉玫瑰的家人不尊重她。第二天上班路上，玫瑰在公交车上突然晕倒，幸好被同事及时送医。经过诊断，医生说可能是子痫前状态，需要住院观察2天。因为这件事，小芳担心玫瑰工作太累，可能会累垮，于是二话不说，直接帮她办了离职，还叫妈妈来照顾怀孕的玫瑰。但婆婆并不太喜欢玫瑰，虽然做了很多菜，但都是重口味，他们自己爱吃的。婆婆还故意用家乡话和小芳一起吐槽玫瑰太矫情，说自己怀孕时没这么多毛病。进屋后，玫瑰更加困惑，行李乱堆一地，连花瓶的花都被换成大蒜。尽管如此，玫瑰想忍一忍就过去了，直到她回到公司，才发现自己已经被辞退了。此时玫瑰忍无可忍了，还因为辞职的事情感到愤怒。婆婆在一旁还不停地添乱，玫瑰气冲冲地走上街头，感到委屈极了，开始怀疑这样的生活真的是自己想要的吗？等婆婆走后，小芳竟然责怪玫瑰不懂事，让她学学他们老家的潮语。听到这，玫瑰更是崩溃，小芳却还是全都怪在她身上。从没见过这么尖酸刻薄的婆婆，媳妇仅仅买束花，婆婆就不停抱怨她败家，还故意提高声音让她听见。这种环境让玫瑰时刻感到窒息。第二天，小芳带来很多户型图，和玫瑰讨论买房子的事。她想一次性买个大房子，可婆婆看了后开始冷嘲热讽。小芳还说买房后要把她妈接过来同住。玫瑰听后完全懵了，所以那晚她小心翼翼地向小芳提议，是否可以用买大3居的钱换成买2套小一点的分开住。但是小芳对玫瑰的想法根本不在意，她说买2套小房子的成本会比1套大房子还要贵。玫瑰只好安慰自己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但让她崩溃的事情还有很多。她的婆婆实在让人头疼，竟用玫瑰的数电锅把不吃的剩菜喂猫，还总是在玫瑰工作时过来打扰。玫瑰被她晃来晃去的弄得头疼，索性就躲到了楼下。没想到才过了一会儿，婆婆竟然跟了下来，不管玫瑰的感受，径直打开了电视，突然大笑一声，差点把玫瑰吓个半死。玫瑰真的没办法了，只好换了衣服想出去避避风头，但婆婆根本不给她机会。幸好玫瑰跑得快，才没有被婆婆追上。直到走到外面，呼吸到新鲜空气，那种压抑感才终于缓解了一些。玫瑰一边吃面包一边看书，感觉到了难得的幸福。在回家的路上，玫瑰看到路边的花摊，因为喜欢就买了几束。回家刚到家就被婆婆数落一通。尽管如此，看到小芳买房子的首付不够，她还是拿出了自己仅有的2万积蓄，以至于第二天出门时，玫瑰看到一幅很喜欢的画，翻遍钱包连50块都没有。玫瑰感到非常委屈，只好打电话给苏苏寻求些安慰。那天
玫瑰的父母从北京赶来看望她，玫瑰一见到他们就哭着抱住了。这一幕却让那个恶婆婆心里很不是滋味，她认为玫瑰哭是在埋怨他们母子俩没照顾好她，用家乡话冷嘲热讽。但实际上，玫瑰和父母说的都是他们的好处，可惜不管怎么努力，似乎都白费。玫瑰妈妈教小芳做玫瑰喜欢的菜，婆婆敏锐地捕捉到了这一点，没想到黄牡丹竟然还有这样暴躁的一面，因此对着苏苏大发雷霆。她怎么会知道？苏苏一看到浴缸，就会回想起那段童年被继父侵犯的痛苦记忆。今天苏苏买的新房子终于交房了，当初买房时振华并未参与，作为建筑师的他决定这次装修必须由他亲自负责。苏苏也很高兴地答应了，但在此之前，他特别提醒振华不要装浴缸。经过振华3个月的努力，一个温馨美好的家终于建成。起初苏苏对这个新家挑三拣四，嘴里还不停夸赞振华的审美，直到看到卫生间的那个浴缸，苏苏立刻变得不高兴。这时振华还没意识到苏苏为何不想要浴缸。到了晚上，苏苏便叫人把浴缸拆掉，这让振华感到非常生气，觉得苏苏完全不尊重他的辛苦，两人因此大吵了一架。看着振华愤怒的离开，苏苏才意识到问题出在自己身上。振华并不知情，经过深思熟虑，他决定亲自去振华家道歉。振华看后也开始反思，他说应该更尊重苏苏的想法，还开始谈论洗澡的好处，这却不小心触碰了苏苏的伤口。直到这一刻，振华才突然明白，原来苏苏不想要浴缸的真正原因。真没见过这么恶劣的婆媳关系，生孩子的时候居然不让用无痛分娩。玫瑰痛得几乎要晕过去，他们外面却还在犹豫不决。最后在玫瑰哥哥的压力下，小芳不得不签了同意书。幸好最后母女都安全，玫瑰终于有了自己的孩子。玫瑰刚生完孩子不久，那个恶婆婆就开始挑剔这个那个，完全不把儿媳放在眼里。除此之外，婆婆还因为玫瑰生了女儿不是儿子而嫌弃，说什么都要回老家，不再照顾她了。这番话恰好被苏苏听到了，苏苏这才突然明白为何玫瑰每次电话都在哭。小芳带苏苏去公司参观，她为玫瑰的成就感到骄傲，觉得其他人能给的她也能给，其实就是想向玫瑰的前男友证明自己，这是一种与生俱来的自卑。哥哥看到玫瑰现在的居住环境，觉得上下楼不方便，特别是那次不让玫瑰用无痛分娩的事，他对小芳家非常不满，直接大声嚷嚷要给玫瑰租个更大的房子。苏苏试图劝他别这么看问题，两人因此又吵起来了。晚上回家时，苏苏终于向他解释了原因，小芳实在是太自卑了，不能就这样怪她。但好在有了孩子后，玫瑰的情绪比较稳定，小宝宝的到来让她心情好多了，期间还特意去考了教师资格证，打算以后回去工作。但这让小芳不太高兴，她觉得玫瑰应该在家好好带孩子。刘亦菲和林更新的新剧终于到了离婚的那一刻，不是因为一时兴起，而是因为一些小事积累的失望。自从玫瑰为小芳生了女儿后，她就不愿意让玫瑰去工作，但玫瑰总想找点事情做，就因为这个，两人经常大吵大闹。小芳甚至觉得玫瑰如果真的无聊，就再生一个儿子。玫瑰不同意后，小芳便开始冷嘲热讽。正是因为这件事，从那以后，玫瑰就没和小芳再住在一起，她每天都待在书房里，继续寻找各种工作，这反而更加激怒了小芳。那晚两人又是不欢而散。第二天，因为苏苏和他哥哥要分手，玫瑰需要回北京，他请小芳帮忙看2天孩子，但他怎么也不愿意，还批评玫瑰没有责任感，说她不懂得好好生活，无论说什么都是尖酸刻薄。玫瑰最终只能挂断电话，带着女儿匆匆返回北京。这种做法让小芳更加生气，小芳的无理取闹让玫瑰感到心寒。玫瑰从未想到小芳的控制欲竟达到如此地步。第二天她去书房喝闷酒，小芳偶然发现玫瑰已经得到一个公司的工作邀请，她打电话给玫瑰商量，但不管打多少次，两人总是吵架结束。小芳一怒之下直接删除了那份 offer， 还打电话给公司领导，以玫瑰怀孕为借口拒绝了职位。玫瑰临回上海时，苏苏到机场送行。其实她本不想谈及与小芳的琐事，但苏苏一问起，心里还是觉得难受，甚至开始质疑这段感情还值不值得继续。玫瑰一回到上海，小芳就开始盘问女儿这几天去了哪些地方，见了哪些人。玫瑰觉得小芳这么做很无聊，但小芳却理直气壮地说玫瑰早教过孩子怎么回答，还发现玫瑰做了美甲。这次玫瑰决定正面对抗，但真正让她对这段感情绝望的不止这些事情。一直没收到公司的 offer， 玫瑰亲自去公司询问，这才终于明白，原来小芳又擅作主张，偷偷拒绝了这份工作。
玫瑰实在忍无可忍，最终向小芳提出离婚。真佩服玫瑰故事的编剧，竟把苏苏的人设也写崩了。这几天来看，黄牡丹差点崩溃。苏苏隐瞒了婚事，结果却让人大吃一惊。他们两个已经见过双方父母，拿了户口本准备领证。现在这下好了，振华无奈只能默默地把户口本交还给父母。玫瑰听到这件事后，立刻赶了回来，这才从苏苏那里了解到真相。玫瑰有些不理解，其他的事你都告诉我哥了，为什么这件事要瞒着我？苏苏解释说，她本来没打算和振华结婚，既然只是恋爱，也就没必要说。然后她提到了分手的事。说到这里，苏苏忍不住流泪了，显然她很不甘心，就这样轻易放弃这段感情。振华的心情也是一样，和苏苏分开后，他整晚都睡不着觉。幸亏有玫瑰的开导，他还向哥哥解释了一件事：爱尔兰没有离婚制度，因为在那里，人们可以自由选择婚姻期限，从1年到100年不等，期限越短，费用越高。这不就说明了，找到一个能和你共度一生的人，是多么珍贵的事。所以，经过深思熟虑，振华决定去找苏苏。苏苏以为振华来是为了分手，但他这次的目的是要和苏苏一起跑马拉松。苏苏被振华搞得团团转，但还是跟他一起出门了。他们就这样一直跑，从广场跑到鼓楼，从白天跑到晚上，直到汗水湿透了衣服，直到彻底精疲力尽。这时振华才向苏苏表白了他期待已久的那句话：我们去普吉岛度蜜月吧。苏苏原以为这整天的跑步是分手的前奏，就在这时，振华的父母恰好路过，目睹了这一幕。妈妈劝爸爸不要去打扰他们，而是赶紧回家，帮振华准备好户口本。听到苏苏的经历后，他们并没有反对，因为苏苏的好人品众所周知，全家都相信振华的选择，他们的爱情一定能幸福到底。谁能想到方协文喝醉后，竟对玫瑰说出有众多女人向我投怀送抱的话，而玫瑰已决心要离婚，根本无法挽回。因为小芳一直在逃避这个问题，她甚至草拟了离婚诉状，通过法律手段将小芳告上法庭，但因为是他们的初婚，法官出于维护婚姻的考虑，判决驳回。想要再次起诉，需要等待6个月。小芳想把玫瑰送回家，但玫瑰并不想再和她有任何牵扯。玫瑰的冷淡让小芳感到绝望，所以那天在聚会上，她通过喝酒来麻痹自己。正是在那时，出现了一位对她颇有好感的女生。小芳回家后便向玫瑰说出了那些话。尽管小芳说了那样的话，玫瑰并没有责怪她，反而体贴地送她去了医院。看着病床前守护自己的玫瑰，那一刻，小芳心中不免后悔，但事已至此，只能怪自己太过敏感和自卑，这才造成了一场感情悲剧。最终，小芳和玫瑰还是完成了离婚，女儿归玫瑰。这次小芳没有大闹，但在即将分离的那一刻，她才真正感受到心如刀割的痛。离婚后的玫瑰，生活并未因此陷入阴暗，她的人生依旧阳光明媚。众所周知，梅明不喜欢闲着，不久后他就与前公司的江总合作，开设了一家艺术展览公司。正是在装修展览馆的时候，他遇到了这次施工的主管佳敏，也就是即将登场的霍建华的弟弟。他们聊得非常投机，突然一个熟悉的声音在耳畔响起。得知玫瑰离婚，庄国栋立即赶回来，他认为这是与玫瑰复合的绝佳时机。他以为现在是他们重燃旧情的最好机会，他甚至愿意为此返回北京工作。但他们真的能够重修旧好吗？观众期待已久的霍建华终于登场，他刚认识玫瑰，就因误会被玫瑰看作流氓。霍建华纵有3张嘴，也解释不清楚。他们相遇的故事，得从玫瑰的艺术展说起。那天女儿生病了，玫瑰没能去展览，但她特地准备了一个隐藏的彩蛋。只有霍建华扮演的佳明注意到了这个细节，他拿着一个玫瑰图案的钥匙，在展馆里寻找线索，最终打开了一扇对应的门，发现了玫瑰精心布置的惊喜。穿过漫长的走廊，一幅画作映入眼帘。佳明坐在画对面细细观察，他就这样看了一整天。最后在画作左下角发现了落款，发现是黄一梅的作品后，他笑了。他们之间的奇妙关系，其实从这一刻悄悄开始了。第二天，佳明的弟弟打电话给玫瑰，告诉他修改了那幅画，叫玫瑰快去看看。玫瑰立刻赶往那里，这一幕让他目瞪口呆。画上突然多了一个贝壳，他拿下贝壳的时候，周围隐藏的音乐盒开始播放音乐，瞬间，玫瑰觉得眼前的画似乎活了起来，她不由自主地开始跳舞。她对这个佳明充满好奇，于是那晚就直接去了他的酒吧。尽管他们未曾见面，但仅仅一眼，他们就彼此认出了对方。可能这就是所谓的频率相投，
共同的兴趣也能迅速拉近彼此的距离。那晚佳明为玫瑰煮了面，他们聊了很久关于艺术的话题，但更吸引他们的是彼此心灵的共鸣。然而就在玫瑰准备离开时，突然在佳明的桌上发现了一盒壮阳药。玫瑰误以为佳明对她有不轨之意，实际上情况并非如此。佳明怎么解释，玫瑰就是不相信。对这种让人反感的误会，玫瑰不愿再与他来往，但佳明怎能就这样放弃？第二天他直接去了玫瑰女儿的幼儿园，假装与玫瑰偶遇，然后他拿起手机告诉玫瑰，那药不仅能治疗阳痿，还能用来治疗心脏病。